咱们上回是到了逆转裁判3的最后一个案子，然后真宵要去，要去一个地方修行，然后结果当天晚上呢出现了这个命案啊，于是程步堂想去找真宵，结果后来发现，真宵那个地方和他们路上那个吊桥被烧毁了，程步堂着急去救真宵，于是他就冲了过去，没想到掉到了河里啊，于是死章没有办法了，给御剑打电话。让御剑赶紧过来，这就是现在的剧情。前情提要一下，我先去过程步堂住院的医院了，目前的情况我应该比你清楚。欢迎离归之人，晚上好，晚上好啊！我忘记，等一下，我忘记在群里发了，没关系，我们。死者是绘本画家天流斋爱丽丝，这个应该是零里无子。发现是住持和程步堂，嫌犯是夜莺院的尼姑啊？嫌犯是他吗？我们要给他辩护吗？而程步堂因为在过吊桥的时候踩坏了脚下的木板，跌进急流里面，医生表示至少要住院观察2天，不能任意行动。我的彩牙被逮捕了，什么玩意儿？我还以为被逮捕的肯定是你这个家伙，不太懂这2个是什么东西。离开医院的时候，程步堂托付给我的哦，这是那个徽章和那个勾玉。首先第一个，听说是能够看穿人心的宝玉，感觉很可疑。因为至于另一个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是让他辩护啊，让御剑辩护。程步堂已经死了，现在只能靠你了，一定要接下彩牙的辩护委托。不然你以为我为什么特地叫你回来？哦，操控御剑辩护了。会有人发现，上次有人用牛皮纸壳做成假徽章都没有露馅。让您久等了，我叫彩牙，我是御剑连氏，虽然不知道能不能帮得上忙，不过还是请你告诉我吧，关于案件的详情。程步堂先生呢？他没事吧？马先生去世了，他掉落水面的时候，全身受到强烈撞击，但是没有受伤。不过他好像得了重感冒，无敌了啊！从桥上掉河里得重感冒。正发着高烧，意识有点朦胧，是我的错觉吗？录制了吧？等一下，我录制了吧？哦，我录制了。没错啊，直接交谈。不好意思，你的名字叫彩牙对吧？我总觉得以前在哪里见过你。我很少离开夜莺院，希望可以提升灵力之人聚集的寄宿寺院。为了释放灵力，必须接受非常严苛的修行。我没有灵力，那种东西我并不需要，因为我必须赎罪，所以才要持续修行。不提提赎罪吗？吃完晚饭，收拾完毕，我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大概是晚上8点，然后10点整的时候去敲了熄灯钟。我们每天同一时间，我们都会敲响那口钟。然后，比基尼阿姨吩咐我去修炼堂，但是我一直待在自己的房间，我觉得有点害怕，所以我一直在房间里冥想，直到事情发生的时候。我怕当晚有人叫你去修炼堂是吗？是的，但是你并没有去，因为你感到害怕。请问你是对什么东西感到害怕呢？哦，这是什么？不，没事。看来他本人看不到，这就是程步堂说的，精灵枷锁。这个时候就要把这块勾玉出示给对方看。哎，对了，我突然意识到，咱们这些证据还在哈。
关于这起事件，你是否知道些什么？我想这一切都是灵力引起的。是的，灵性道自古以来引发过各种悲剧，这次事件一定也是。你不是看到了吗？杀死被害人的一定是人类。我直截了当的向你确定一件事。不是，夺走那位女士性命的人不是我。精灵枷锁没有出现，就是说他并没有说谎。把你托付给我，他说明天的法庭希望我可以保护你。真的假的呀？玉金先生，拜托你，等我一下啊！在那之前，我需要先问你一件事：你认识程步堂吗？当他提起你的时候，我总觉得他的态度跟平常不一样。是无可替代的朋友。在5年前，我欺骗了程步堂先生。不会是他俩，他跟那个千娜美互换身份了吧？就有段时间是他在跟程步堂谈恋爱。我听说他曾因此非常痛苦，一切都怪我太懦弱，所以我一直在想，能不能先在他面前，一直希望能在不知道真相的情况下，一切都遗忘。OK， 吊桥。果然跟我听说一样，这里很冷。然后这就是那座龙桥吧。哦，遇见检察官，好久不见，大概1年，不对，应该更久了。这种事无所谓吧。应该不会是被调到这个地方了吧？这个寒冷之地倒是很适合你这个闷骚的男人。是这样，辛苦你了，歌德检察官。这件事非常单纯。不过，请遇见检察官不用担心，我们有决定性的目击证人，还有目击证人，以及你而已。这就是龙桥。过河拆桥，一个叫内院的破旧建筑物，如果没有这座桥，就无法走到另一头去。平常没有人住在那里，倒是无所谓。但是听说现在修行人被困在内院那边了，我听程步堂说过了，就是真香，就是那个女孩。总之，附近气流相当不稳定，所以没办法从空中救援，大概要等到明天才能到内院那边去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座桥为什么会燃烧？这个可能是因为闪电。哦，闪电。他是在遇见检察官离开这个国家之后才出现的新手，明明是个新手，但是大家却莫名的拿他没办法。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他是最近才当上检察官的，不过好像很有本事。没错，因为这件事情和那个人有关，当然就是程步堂龙一了。歌德检察官不知道为什么一直纠缠着那个律师，缠着啊。例如说，程步堂曾经取消过他面具之类。根据气象资料，附近确实打过雷。啥资料啊？看啊，降
降雪晚间7时至10时50分，打雷晚间10时至11时，大约燃烧了30分钟左右。为什么会这样详细呢？连当时闪电劈到桥的时间都记得那么准确，因为有目击证人的证言。是史章吧？我晚点去问问当地警察。那么他还算平安，案子也没什么特别的，而且没想到被告竟然要委托我辩护，我有异议。你如果变成遇见检察官、律师，那太奇怪了。那么可爱的女孩子怎么会杀人呢？不应该那么乱来，什么意思？在做什么？哦，难道你在怀疑我吗？我再问你一次，事件发生那天晚上你在哪里，在做什么？哎呦嘿，果然，哎我去！啊，这回是戏剧陪同了哈，叫遇见连氏。我在找比基尼的阿姨，哦，那就是我啊。你看起来穿的并不是比基尼。这位是住持，比基尼阿姨就是那个目击者。这种事情你要先说啊，你总是这样，薪水才会日益下降。那个我们家的彩牙究竟会不会有事呢？先让我请教一些事情。哦，这么严肃。所以吃完晚饭之后，我们两人就一起前往内院的修炼堂。我记得是9点钟左右离开的吧。修行会持续一整晚，所以很辛苦哦。按照规定，灵行道场的住持必须一直陪同。晚上11点，你在庭院目击到案件发生，本应该待在内院，你为什么会回到这里？11点多，我跟你说，真的没骗你，我真的清楚的看到了，看到2个人，其中一个已经全身无力，另一个人从他的背后拿着刀，一直的刺了下去。我真的不敢相信，那个人确实是彩牙。我觉得那个人应该是梅柳千娜美，我觉得那个人是梅柳千娜美。龙泉沙 Sense 下划线 CH 说：“我爸来晾衣服了，闭麦。”
也该不会已经说完了吧？这个少了个水晶啊！这尊黄金像，手上的刃就是这次的凶器啊！没错，沾了很多血，还有除了血迹以外，握把部分还沾有指纹。当然，就是那位被告尼姑，就是彩鸦小姐的指纹。好了吗？你脸色铁青，程堂那家伙每次都是带着这种心情站在边呼吸的嘛，这种感觉是不是不太好？说真的，我觉得很伤心。哎，梯子调查一下。还有这些雪橇，喜欢的是滑雪，雪橇我就不太喜欢了。怎么了，遇见检察官？这两样东西有差那么多吗？哦，咱们去那个拘留所。嗯，怎么了？我们必须得从吊桥返回拘留所。好了，我来解你锁了。保存。看招！哎哥，这什么声音？看招！看招！既然我负责处理这起案件，那我就必须找出所有疑问的答案。2个锁啊，2个问题。你昨天晚上真的没有前往内院吗？因为很害怕，所以没有去。你究竟是在害怕什么？我重点就在这里。你就是害怕这件东西，所以晚上才不敢出门勒索信。看招！啊，那是。你昨天在害怕的就是写的这封信的盒饭。因为就算我真的有秘密，我也不怕被任何人知道。你不想被这个人知道你的秘密。看招！对他来说，你是个特别的人，想必对你来说，他也是个特别的人。不愧是程堂先生的好朋友。吃完晚餐之后，我在房间里发现了这封信，我因此猜测感到很害怕。是一间山中小屋，在龙桥的桥头，一间无人接近的荒废小屋。就在这一带，从龙桥沿着这条小路走，如果要去内院，就一定得经过龙桥。但是想到有个坏人在极乐岩埋伏，我就很害怕，相信那件事。是的，是的，没有错。欢迎林龙进入直播间。欢迎林龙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为什么我的确认识程步堂先生，但是
他一定不认识我。我刚刚已经去问过燕院主持了，这块就是陈木堂不是去救真宵了嘛，然后掉河里了，然后他现在病了，现在由这个御剑来代为辩护一次。现在操控的是御剑。他看到你拿着刀刺杀了天流斋。还有一件事，明里真宵在内院开始修行的时候，他看到你在现场。曾说过没有去内院那边，但是比基尼女士说她在内院那边跟你见过面。昨天晚上真的没有去内院。咱们去看一下那个极乐斋啊。啊！哇，现场真是惨不忍睹。一旦我喜欢一个女孩，她就会离我远去。上一个我追到西藏都没追回来，这次竟然进了拘留所。我去偷那个刑警钱包好，我光看他那张脸，觉得他很穷酸，在胡说八道。哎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要是我那时候没做那种事。喂，你等一等，刚才那句话我要提出异议。你这个蠢刑警！你是看太多审判了。我这屋子也太搞笑了，谁知道我是昨天才发现，我昨天发现就是打扮成这样了，这那万国旗还搁这摆着呢。说遇见，哎呀，你一定要救他。为什么你认为他是清白的？哇塞，我要和他结婚。这个男人从刚开始到底在说什么？昨天晚上你在哪里又做了什么？我说你啊，难道就没有别的话可以说了吗？你总是这样，我才没办法像我一样人缘这么好，没看出来啊。其实啊，我昨天晚上看到了一个很惊人的东西。不过你别太在意，这种事不重要，比起聊那种事，不如叙叙旧吧。你等一下，我马上烧热水给你。先调查一下新场景，咱调查一下。你对那些事情最不拿手。我们猪头，那时受到的委屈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。琥珀那种东西，我现在可以折到误差不超过5毫米。我吃了4根香蕉，原来是香蕉海。这是俺极度快乐的意思。
这个涂鸦未免也太糟了。没有什么可以搜的了吧 ？OK， 然后咱保存一下。哎，然后出示劫持钢的锁。而这遇见这个看招也太搞笑了，这配音啊！我每次我都想吐槽中文配音。然后呢？啊，我就看到那座桥着火了，龙桥着火了。你是说你亲眼看到那一幕吗？在哪里？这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特别的意思，你只要回答我的问题就好。可能在你看到平面图。看招！音乐被森林包围，这里不可能看到桥。那么怎么样？当时并不在音乐，那么你究竟在哪里？这还用说吗？不知道沈真劈中的地点就在这里。看招！你曾经在天色变暗之后来过这附近。为什么你昨天晚上会待在这间破烂的小屋里？看招！在等的就是彩芽小姐，可能因为我冷冽的视线吧，可以证明我昨天在等着她在这里出现。啊，写给她的字条啊！看招！是问题的重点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先称人之为胁迫女性。而且这开头写的全略什么意思？不是前略。他写的啥？我没仔细看。哦，全略。竟然不知道有闪电劈在龙桥上。你一直说恐吓，恐吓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握有彩芽小姐的秘密，恐吓信嘛？这哪里是恐吓信？如果不想被别人知道你的秘密，情书。彩的秘密，还用说吗？当然是指彩跟我活着的关系啊。
都无语了。这没办法，这里没有别的信封。说不出话了都。解开重重枷锁之后得到的就是这种解答吗？实在是太可悲了。反倒被鼓励了，怎么回事？看到一个很惊人的东西啊！很惊人的东西究竟是什么？不是说了吗？就是我看到有雷打在龙桥上啊。再仔细想想，其实很奇怪。如果真只有那样，这个秘密不至于让你的心上锁。你昨晚上一定是看到了更令人惊讶的东西。他看到了这个运送尸体的方式，而且还给画下来了。剧透一下之前。又会又有所哎，五把大锁，又要我从头来一次吗？这家伙实在是太烦人了。我想从他口中问出所有的答案，那只能将他本人拖到真言台才行。在害羞什么呢？现在这个关头，我一定会让他如实招供。我已经安排好对策了，彩霞小姐，检察官的工作就是去怀疑别人，但是今天的我是律师，律师的工作就是相信委托人。到最后，我的朋友是这样告诉我的，不知道是否能胜任这份工作，但是希望你可以在被告席见证这一切。好的，请你多多关照。现在开始审理啊，采牙一案，检方准备完毕。在我看来，检方似乎还没有准备完毕，似乎是这样啊，操控御剑啊，多爽！检方没有自信证明被告的罪行，看来胜负已分。那么现在就由本院先来判决。哇！逆转全明星属于是，检方已准备完毕。寿魔明天才检察官，也就是传说中检察官寿魔豪的传说早已风化，现在我才是寿魔，仅此而已。这次我是接受特别委托才从美国回来，最后一关来个逆转全明星，我觉得好像在哪里见过，别人好像见过跟你长得很像的检察官，这是你的错觉。检察署中没有这种弱不禁风的男人。等等，等等，什么玩意儿？真相都只有一个，将由我来证明给各位。真有趣，遇见莲师。我一直以为今天的对手会冲堂龙一，但是也许我真正期待的就是这一刻。
一卷男神打败你的机会终于来了。遭到杀害的是绘本画家天流斋爱丽丝。她的尸体是在夜莺院的领地被发现，胸部被黄金像的宝刀刺穿。这就是那把宝刀嘛？好的，本院受理。犯人就是那位尼姑，绝对不会错，因为有目击者目击到了作案的瞬间。请那位证人入庭。有点矮，给他一个橘子箱。逆转裁判一直以来个子矮的都占橘子箱。是梧桐山夜莺院，在梧桐山夜莺院当住持，叫什么名字？特别是夏天，目击到了作案的瞬间。其实呢，阿姨，我到现在还不敢相信自己所看到。欢迎林龙进入直播间。欢迎林龙回来，我想你该不会连这点都看不出来吧？啥呀？等等！太搞笑了，怎么这么配音这么搞笑啊？等等啊，等等，这什么口音？你为什么之后又回到了发生命案的夜莺院？你别看阿姨这么有精神，腰很不好。我当时觉得一定得赶快泡个热水澡，不然会被自己的腰痛死。等等！当时已经超过10点，快要进入正式修行。其实只要有人陪同，让修炼者不要意外死亡就可以了。那么我再确认一次，那天晚上确定在内院见到了彩芽小姐，对吗？是啊。他从来都不曾违背我的指示呢，那可不一定哦。看一下，在这儿，哎，不是这个，那个证言在这儿，保存一下，没去啊，搁自己屋里。在案发当晚敲响熄灯钟之后，一直待在自己的房间。这段时间还没有暴露出来梅柳千娜美跟彩芽之间的关系，我有点忘了，
是姐妹吗？不记得了。然后梅柳千代美应该是继继了，然后她应该是被灵媒出来了啊。当天晚上有2个人尝试，我直接剧透吧，别剧透，反正是有人把那个梅柳千代美给灵媒出来。然后现在情况就是春梅也消失了，真娇被困在内院，然后春梅也消失了。玲珑说：“咱也不懂，吃瓜。”我大概我因为玩过，所以有一丢丢的印象。因为这个灵媒这个还是个大问题，不太想剧透啊，而且我有点不太记得了。这个跟那个桂美子还有点关系啊。就是现在其实很多东西都不明了，真娇那个地方说要等到明天才能救，第2天才能救，然后春梅也失踪了，程木堂病倒了，这全是他们这一波人全是没了，灭了。当天晚上，阿姨在内院那边帮助，但是别看阿姨这么有精神，她当时穿的衣服和吃晚餐时是一样的。不是哦，当时我记得是把这个给程木堂。对，当天晚上的时候，西中钱收下给程木堂了，所以他衣服就是不一样的，他的头巾没了。为什么这东西会在你手上？这就是我想指出的问题。其实案发当晚，被告把这条头巾送给了某人，就在敲响西中灯之前。看来你应该知道我想说什么了吧？案发当晚，如果证人真的看到了被告，照理说他不可能还带着头巾。怎么不蘸橘子香了？一转不是一直以来蘸橘子香吗？这种爽快，这种指出矛盾的感觉还挺爽快的，可以理解为什么指出矛盾时程木堂总是一脸开心。一见疯狂吐槽程木堂，哎呦乐死我了。你其实备用，其实多做了好几条，所以并不是只有这一条。但是每个尼姑分配的头巾只有1条，所以彩霞手上应该只有那条头巾才对。这部分没有任何矛盾。很遗憾，收魔检察官，你这样是混不过去的。这种事情发生过一次，就会在人的心里播种，有种名为怀疑的种子。哎呀，这个遇见还是牛逼呀！我泡完澡大概是11点多，就想回到内院去。这个时候，有声音从庭院方向传过来，我转头一看，看到彩芽把爱丽丝大人用那把刀。爱丽丝大人当天住在面向庭院的角落房间，想他一定是被人从窗户推下来，然后又被人用刀刺中了吧。
泡完澡大概是11点多，那是等等，我想想啊，以阿姨我的速度来说，大概要步行20分钟吧。夜莺院到龙桥大概要走15分钟，走过龙桥之后，马上就能到内院。我这样从走廊走往正殿的时候，目击到是重物掉到地上的声音。一种很沉重的声响。这我真是没想到啊！笑什么笑？等等，不要以为你长得帅就得意，要是你太得寸进尺。难怪我从刚开始就一直觉得浑身不对劲儿。头巾，对呀，我想起来了，那时候彩芽没有戴头巾，什么玩意儿？难怪我一直觉得挺奇怪。我现在想想也是理所当然，因为那天晚上彩芽把头巾送给了别人，对吧？完了，聪明反被聪明误了，自己绊了一下。不重要。等等，等一下，等等，为什么你会知道这种事？阿姨，我刚刚不是说了吗？庭院的方向传来了声响，听到了重物掉在地上的声音。被害人全身留下了撞击伤痕，推测是从3米左右的高度摔了下来。突然意识到遇见有点可怜，站上便呼吸，旁边没有人。平时一般程步堂身边都有春美或者真宵。看一下，自3米高度坠落。其后自3米高度，那就有问题，是先被捅了，然后再坠落。是先被人捅了再坠落，不是先坠落后捅。那被害人到底是怎么从3米高处坠落？那说真正命案现场是在被害人房间吗？
是在身上残留刀刃的情况下从房间被推落的。怎么回事？不可以擅自走下垫脚台。我看到的时候，刀已经刺在身上了。仔细想想，我似乎没有看到他把刀刺下来的那一瞬间，所以就昏倒了，没有办法。但醒来之后就看到了，就看到供子像旁的爱丽丝大人。等等，当时凶器堵住了伤口，所以不会流出血来，有点扯。等等，等等，而被反间的血喷到，这血溅到的道符已经折好放在房间角落里。料敌，但是清楚的看到他拔刀的瞬间。与其说是拔出来，更像是掉下来的感觉。保存一下。我看到刺穿身体的凶器被轻易拔出的瞬间。等等，倒在地上，然后彩牙蹲在旁边，那把刀插得很深，完全没入了身体。啊，插得很深吗？没有插很深吧？你看这才前面一点点。一点也不奇怪。我觉得好像发生了不可能发生的事。看一下攻略啊，选这个，虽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选这个。根据证人的主张，我当时看到的情况是，凶器插得很深，刀身已经完全插入，然后犯人还轻易的拔出了凶器。但是这些都是不可能发生的。这题目意思请你继续说明。认同此项意义。根本不可能轻易的拔出来，而且还有出血量的问题。
但是如果刀刃形状如此复杂，就不是这样，伤口一定会被撕裂开，无法抑制的出血才对。你再插一遍不就完了吗？为什么血迹？对啊，我就刚才想说，为什么血迹只留在了刀尖？从一把凶器竟然可以找到这么多矛盾，如果是我认识的律师，大概只找得出一个吧。夺走被害人性命的凶器，并不是这把骑什么刀，只有蠢货才会想出如此愚蠢的让。请大家回想一下，我们为什么认定这把刀就是凶器？因为公子大人手上拿着这把刀，一点也没错。但是反过来想，目前也只有这一个根据。那个画面给人印象太深刻了，因此让我们有了错误的理解，让我们误认为这把刀一定是凶器。哎呵，就算真如你所说，情况还是没有改变。如果是这样，请警方回答一个必然会产生的疑问啊：凶器去哪儿了？我想警察一定彻底搜查过夜莺院内以及周边环境。哎，不愧是遇见，反客为主了。里边是拿冰啥的呢？拿冰捅了一下，然后给它化掉，或者扔到什么地方，就扔到河里就行。这位阿姨究竟还看到了什么东西？我在那里看到了雪上摩托车的车轮印，预定到龙啸大概要花15分钟，但是骑上雪上摩托车连5分钟都不用。把凶器丢到了梧桐川呢。这是回来的时候骑的吧？他应该不，这个不应该是骑过去，应该骑回来吧？等等，修炼者还在修炼中，淋着冰冷的薄水，我总不能一直享受着热水澡吧？所以原本打算11点就离开夜莺院。等等，有人报警，你是说称不上龙一吧？这是啊，就是直接踩过我肚子的那个男生。但这个阿姨还挺记仇的，因为夜莺院没有电话，所以我请她去桥头。因为他当时恰好忘记带在身上，哪像我不只是电话，这条鞭子也随身都不离开身。总之阿姨我当时觉得很害怕，希望那个男生赶快回来，所以就到山门附近看看。
斯那里，我看到了雪上摩托车的车轮印。你等会儿一下，认错了啊！等等，等等，撞上了树，就在那时候，那何素和阿姨的药剂发出了威胁的声音。自从发生那件事之后，我就不太敢骑了。总之呢，反正就是骑了那辆雪上摩托车。等等，感觉有点难辨呀，主要是局势不太明朗，咱现在有点看不太出来这个案子是怎么来的，所以只能走一步看一下。哪里呀？哎呦，这都遇见不给提示，遇见自己想明白不给咱们提示。哎，看了一眼攻略啊，选这个摩托车的痕迹啊。对呀，痕迹只有一条。这么牛逼吗？就这么一来一回就把雪给整个痕迹都覆盖了。啊，有没有不对劲的地方啊？肯定得有矛盾。并非雪覆盖消失的痕。10:50分，这人什么时候死的？看枪！ 11点多。1点多开始下，然后在10点50左右停了下来。雪早就已经停了，所以痕迹不可能被雪覆盖而消失。入境。后来检方的主张倒是真的被雪覆盖而消失了。
改口的未免也太随便了。我们需要能够证明这一点的关键证据。哎呦，已经没在下雪啊！我怎么知道呀？啊，这个嘛，尸体没有被覆盖。看手！重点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被害人被刺杀的时候，4月领地内是否在下雪？如你们所见，所有的东西都被雪覆盖了，除了一样东西之外，尸体。为什么唯独他身上没有积雪？答案很简单，他遇害的时候雪早就已经停了。也就是说，即使作案之后，犯人去无头上丢弃了凶器，那么照片上应该还是有2条痕迹才对。重新整理一下眼前的事实，大概就是这样。那天晚上，有人骑着雪上摩托车离开了夜莺院。通过雪地上的痕迹可以得知，目的地是龙桥。这个时候是下着雪的。而在这个人回到夜莺院的时候，雪已经停了，碎死在地上留下了痕迹，而且还有一条人走路的痕迹。这辆摩托车的钥匙只有1把，那未必呀，那钥匙在他房间里可以被人偷了呀。在龙桥的桥头没有看到什么东西呢。骑上摩托车就停在山门的旁边。也就是说瞬移了是吗？车瞬移了，车瞬移出去，然后自己再开回来。未解之谜了，可还行？我已经把所知道的事情全都说出来了哦。在那么冷的晚上，还在外面散步的傻瓜吗？第一件事，这个人在案发当晚目击到了很了不得的东西。就我所知，这个人是个会在那么冷的晚上还在外面散步的大蠢货。你说这个人死章。
看他可能看到如此美丽的雪景，心中有所感触吧。现在就想把他叫过来，问问他究竟看到了什么。这件事，你在当天晚上真的没有去内院吗？今天晚上有人骑过医院的雪上摩托车。骑走雪上摩托车的人是你吗？不是我骑的。哎呦，我不是。是吧？你这还……哎呦，我这受不了了！怎么又有心酸？这天天瞒着我，我现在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。在修炼者平安之前，啊，为啥不能说呀？真没印象了。不过你怎么全身上下全是谜？问一个问题无所，问一个问题无所，我还真受不了。欢迎龙泉沙 Sans 下划线 CH 进入直播间。那无论怎么看都应该是你。你笑。上来就被抽了。田野调查。那我今天听得懂他想说什么，真为自己感到悲哀。连我的姓名和职业都没问。自己究竟给别人带来多大麻烦？
等等，怎么沉默了？等等，破5次。被人骂成这样，竟然毫不在乎。等等，怎么那么磕巴？哎呦，这个男人一定要我来处理。等等，我会把他的矛盾揭穿，不要停留在这个话题上。没遇到任何人，没见着程步堂吗？我骂的真狠，自己给别人造成了大麻烦。光是发现这一点，也许可以说你有了很大进步。但是，就是你使账。哦，我那个字念七叉刀，打叉的叉。终于把这些字儿给想起来。我愿试试看，我想要正眼，当然也不可能顺利就是了。突然眼前一片白光，发现龙桥正在燃烧，当时正在打雷，我还是马上跑去看了，就在那边遇到了程步堂。你别说他运气差还是运气好呢，真是令人难以琢磨的男人。等等，案件是10点半发生。我不准你批评我的回忆。你在想彩儿会不会是迷路了？
所以我每20分钟就到桥头看一次，不过没看到什么可疑的东西。等等，闪电，声音很大哦。等等，看到之后采取了什么样的行动？看到桥在燃烧，我整个人也燃烧起来了，所以你跑去看桥了。你其实呢，老实说，因为天气还挺冷的，我原本想着算了，别管了。但是那时候雪已经停了，所以我就改变心意。一开始的算了这种念头，本源认为有点问题。等等，我想想，雷打下来，桥燃烧起来，大概5分钟左右。总之啊，我就是突然决定去看，就这样。这个啊，雪已经停了，只要有5分钟就能走到。你为什么没有去叫人？欢迎小雨1825进入直播间。那欢迎小雨，欢迎小雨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欢迎小雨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我到桥边之后不到1分钟，城旁就来了。发生凶杀案了，所以我就忘记桥的事情。啊，火早就熄灭了吗？应该是正在燃烧吧。感谢小雨的点赞。啊，气象报告。意义，你的关键在于时间。数学题，放心吧，没有那么复杂。我说，你说看到有雷打在龙桥上，你马上去桥头看热闹了，对吧？这里有份案发当晚的气象资料，根据这份资料，打雷的时间是晚上10点45，从小屋到龙桥距离不到5分钟，你最晚在11点就能抵达桥头，差不多是这样吧。后来程步堂跑过来，然后就摔下去了。这是不可能的。11点是夜音乐发生凶杀案的时刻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时候程步堂还在夜音乐。龙桥全部烧完，总共耗时约30分钟，也就是说，至少在11点15前，龙桥都还在燃烧。程步堂那天晚上并没有看到桥在燃烧，他抵达的时候，龙桥已经是燃烧后的状态。你是说11点抵达桥边的，程步堂是11点15之后才抵达桥边的，你又对我们有所疑。你怎么解释这15分钟的空档？
有话快说。当然是在画素描啊！我在桥前面拼命的画，把火上的冲击力全都画到了笔记本上。等等，等等，其他各种东西是什么？赶紧让大家看看，快快快！小雨1825说：“我去看别的直播了。”拜拜拜拜拜拜，小雨。为什么啊？我不懂。欢迎毕卡尼恩进入直播间。欢迎毕卡，毕卡，晚上好，晚上好！欢迎新朋友回来在莎莎直播间。兼职主播播的不多，以及时间和内容见主页置顶和粉丝群。现在在播《逆转裁判3》的最后一个案。然后咱们是这个第一天法庭，程木堂那个掉河沟里了啊，咱们由御剑代劳。看看他的画。这就是有个飞舞的小火人儿。欢迎香飘飘味蛋白粉进入直播间。欢迎香飘飘味蛋白粉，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欢迎蛋白粉，欢迎新朋友，欢迎来到山下直播间。今日主播播的不多，具体时间和内容见主页置顶和粉丝群。现在在播《逆转裁判3》的最后一个案件的第一天的法庭啊，程木堂是掉河沟里了，生病了，咱们由这个御剑代劳啊。谜一样的飞行物体。我问你，桥上面这个奇妙的东西是什么？啊，当然就是踩牙，那还用说吗？像这样飞来飞去的，如果受伤该怎么办？在燃烧的龙球上飞舞。震惊全世界。啊，这是那个马戏团那个故事吧？大概距离桥有10米左右吧，超级厉害。因为这人不是你的好友吗？欢迎香飘飘算是连带责任吧。进入直播间。欢迎蛋白粉回来。这一定要找出矛盾。如果他的回应有多了一点。
这个时候他没有头巾啊，这有问题。我是真的把看到的画在这里了，我可以给你赌100元。有件事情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你，飞过桥的这个人绝对不可能是被告。哎，飞的不是尸体吗？我不记得了。会看到的人他是戴着头巾的。没想到有比猎户席的蠢货更愚蠢的蠢货。而他当晚彩小姐没有带着头巾，重新送给了程堂龙一，完蛋了。然后你想主张你画的这个人是戴头巾的程堂。为什么彩霞头巾会在程堂手上？在笑什么？我觉得这25年来，我就是在等这一天。很抱歉啊，我手上可是有关键证据的。哟，你也有关键证据？我如果输游戏要大声惨叫，现在就已经快叫出来了。那就说明，对吧？那就说明什么呀？这飞的是尸体呀！这个水晶，这拐杖上缺一水晶啊，还沾着血。就在这附近吧，桥边上。欢迎婴儿猫酱进入直播间。欢迎婴儿猫酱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我姐姐看起来有点朦胧，似乎沾上了血迹。不是这人绑尸体飞，还带着手杖吗？婴儿猫酱说：“加在中。”你就掉水晶啊！天牛斋爱丽丝就是你这个大笨蛋的师傅。这里有他的照片，在拐杖前端部分有类似的水晶。我一点都不像。所以飞的是尸体。这份人真的有人飞渡那座桥，绝对不会是彩霞小姐，因为她当天晚上没有戴着头巾，而且发现的水晶也不是她的。
这个根本只是一个障眼法。天流镇爱丽丝那天晚上待在医院自己的房间里，当然她也没有理由前往龙桥的桥头，因此这颗水晶和本案无关。那只有蠢货才会接受你这种说法。被害人水晶是案发当晚在桥头附近发现的。哎呀，我有点流鼻涕，我操！感觉我爸刚才开窗户，我开门去外边晾衣服，给我出碰着了，我操！怎么了？你现在要告发他吗？证明，一定要证明我只有这个选项，因为这就是那个男人程不堂龙一的做法。审判长，就我来证明吧，这个水晶对本凶案是重大意义。因为我现在就是被遇到绝境的程不堂龙一。看招！你说是这颗水晶有一半埋在雪里，这水晶掉落的时候下着微量的雪，然后我们再看命案现场，被害人身上并没有积雪，也就是说水晶是在凶杀案之前掉在那里的，但实际上他已经死了。那个就是这个在天上飞的时候他已经死了，被害人已经死了。所以我们可以做出一项假设，真正的作案现场其实是在龙桥的桥头。所以你的意思是面现场并不在医院？听好了，遇见连氏，朱砂也很清晰地目击到了电影院内被告杀死警察的瞬间。我想这与事实不符，他所目击的场面真实上来说，是从被害人身上拔出凶器的瞬间，不一样。哦，那个时候还带着刀，我刚才也说过。因为当时没有拔出凶器，所以才没有流血。龙桥到医院一程整整4-5分钟，怎么可能搬运尸体移动这么长时间呢？那么辩护人，请你们向我们出示被害人遗体如何从龙桥搬运到研院的。这个那个下雪的晚上，只有一个能够搬运尸体的方法，那就是雪上摩托车。事实上，如各位所知，案发当晚曾经有人骑过雪上摩托车。我记得你说的是嫌犯骑着去丢弃凶器，但也有可能把尸体运回夜影院。
经太迟了。那就是这起事件有必要做更进一步的调查。天流寨遇害的真正现场是在哪？假如尸体被搬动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还有一件事，这个景象究竟意味着什么？这位证人确实是个超无常的蠢货，但是他绝对不会说出伤害自己心仪对象的谎言。既然他亲手画了这幅画，就代表现实曾经发生过。检方绝对不会在这个主张上让步。看来已经有结论了，现阶段本案无法对此案下达判决。看来我的任务已经达成了，我猜的果然没错。在我面，你是我的最佳伙伴。今天站在这里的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揭发本案的内部，然后交给程步堂。那可真是太遗憾了。来一会儿。我觉得最后几下了，就给抽麻了，又给人。OK， 咱们今天直播也到这儿了，咱们下回什么？下周五见。我有可能周一到周四会我可能周一到周四会突击播闪耀暖暖，但这也未必，看情况吧，有可能突也可能不突。目前暂定周五选裁判哈，大家拜拜，周五见。